暖和吗？暖和。舒坦吗？太暖和了。是吗？太舒坦了。哎呀，推完磨就下驴啊！哎呀，舒坦啊！哎呀妈，这怎么这么冷啊？这暖气也不热，这一个人在这屋睡太冷了。过去把那大胖子给骗过来，给我暖暖被窝。胖子，干什么瘦子？胖子，我有点冷。你冷跟我什么关系？你不分房睡吗？怎么跟你没关系啊？跟我什么关系？你都得分房。哎呀，给我撵，这家伙连打带踹的给我撵这屋来了啊！哎呀，行啊行啊，那不是犯了个第一错误吗？我这不过来来请你来了吗？看我今天，哪不一样？看。哎呀，这咋怎么长犄角了？啊，看我多有诚意。哎，行行了，哎，这夫妻之间床头吵架床尾和，你可拉倒吧，你看你，咱俩从来床尾就没和过。哎，行行行行，看我今天都给你认错了，你看，看，哎，看我美不美？你可拉倒吧，这气氛杠杠的。啊，对，杠杠都当着鸡脚了吗？还杠杠？走啊，走啊，走吧。上哪走吧？过去啊。嗯。小披肩，小鹿角，这氛围太美了，别生气了啊！你这给鼻孔插两根大葱，干啥？装像啊？对。走啊！哎呀，你看你，哎，你看你，真是胖，真是不一样啊！二百来斤不是白长的呀！哎呀，嗯，真不一样！你看我盖个大厚被，我都热。对呀，你都热。看看看看，这火力真旺啊！哎呀，被都不盖，还盖个小薄被，夏凉被呢。你说我盖个大厚被，还冻得直嘚瑟呢。啊？你不冷吗？不冷，对呀，你看你火力多旺，走吧，过去吧。哎，走了。你叫我过去就过去啊？走啦。走吧，走吧，老公。喂。都给你台阶下了，怎么不给面儿嘛？你把那个俩鸡脚的麻，你麻子，嗯，摘下去，不好看吗？瘆得慌。摘就摘，看你真是的，走了。小丫，哎，早是今日，你何必当初呢？哎，媳妇媳妇，刚过来呀，我都躺了十分钟了，你还在念啥呀你？哎。哎，还不着急不上，哎呀妈，真舒服。暖和了吗里边？哎呀，暖和啊！暖和，打那么着，现在都暖和了。嗯，暖和了。嗯。你的任务完成了。这你别笑。你可以过去了。闹了，你刚刚。谁跟你闹啊？刚刚求我过来呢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真是。哎呀。我不求你能过来给我暖被窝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什么？我不求你，你能过来给我暖被窝吗？我要说，老公啊，你过来给我暖被窝，你能来吗？咱明人不说暗话，滚蛋吧，被窝热乎了。你可真行啊！咋的了？你给我哄过来，骗我过来给你暖被窝你啊？对。啊？对。很对。赶紧滚！你等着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不是这一天天冷啊。没，关键是今天暖气不知道怎么了，坏了不热。明天暖气热了，我也用不着你。走。你可真行。走走走走。真行。闭上嘴，快走走走走走。你可真行。走走走走。你行啊，你行，你厉害，你行啊！快走，别在这磨叽，一会儿肉刺儿都放没了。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太暖和了。是吗？太舒服了。哎呀，推完磨就下驴啊！哎呀，舒坦啊！哎呀，这热火啊！我走了啊！小样，我治不了你。